我覺得每一個人他們天生出來呢就其實已經是戴著一個後冠的或者一個皇冠這樣，每一個女仔天生出來已經是穿著最漂亮的晚裝裙，每一個男仔生出來已經是穿著最漂亮的禮服這樣，但是我們所以我們一定不可以那麼容易被一些聲音去剝了我們的冠和剝了我們最漂亮的這個禮服咯。每一個人都有自己獨特的光彩的，就算我的外表我的身材不可以合乎到我們現在社會稱的這個規定的這個女神的這個框框裡面，但是我都有一個屬於鄭欣宜的一種光彩在這裡。這首歌很有趣的，他因為他份歌詞很有鼓勵性，所以他會為我添加一份很大的自信，令到我覺得自己很強大。但同一時間他是有一個很奇妙的一件事，就是他亦都會同時間令到我覺得自己很渺小咯，因為他的意思很大。我覺得我今次只不過是一個工具 去唱這首歌出來咯。其實我覺得今次我們所有的這些訪問呢，受訪者不應該是我，應該是訪問Y文咯。